好像今天都是坏事情和坏消息。我能做点什么让你开心点吗？嗯，花言巧语。什么花言巧语、啊 说点花言巧语哄哄我。好。没了、啊。我在想接下来要说的话。嗯 我长得很好看，对吗？是不是在你认识的人里面算好看的？或者有比我长得更美的？没有，没有比你长得还好看的女生了。 爱深一点，为前世别吻过漫长岁月，将爱缠绕指尖，默默许下誓言。再拥抱几个永远，不会改变，用同样热烈的晴天，给你我的青春一切。 谢你在想什么呢？啊？为什么不吹干头发？我这几天一直在开会，耽误了很多工作，今天可能还是要忙到很晚。 书呆子。 我睡了，你先睡吧。要替你关门吗？啊不用。那我不会吵到你啊。不会啊，不关门我才能听到你的声音，听到你的声音我才会放心。